好，我们继续来看。他说后来啊，那么通俗及普及化佛教界一致的建塔供养，而且塔越建越多，越建越高大庄严，塔与身世相关联，四塔的庄严的宏伟别有一番新景象，不再是世尊时代那样的淳朴了，这是世尊时代没有的一方便之一。我之前去泰国，他们每一个寺院都有塔，他们有一个塔甚至收集的里面有所有的佛是在最上面，但底下有所有的宗教，甚至有关公，有广泽尊王，有三太子啊，可多了。这个塔已经又变成不是不专是佛教的，但是佛教的这个舍利是安在最上层，佛陀的舍利安在这样，那么佛像，那么底下有各式各样，那塔很高嘛，啊，就有很多种，就不一样了，啊。那么因为后来就认为说，哦，你绕塔，啊，那你恭敬塔，功德就多大多大。那么部派里面最崇拜塔的就是四分律，啊，我们都是受四分律的嘛，啊，这个是道宣律师之后才有的。道宣律师以前像鸠摩罗什，他就是十诵律的。啊，像义净他是主张根有律的，啊，那所以这个是不太一样，以前还没有固定。那四分律有一个特点，就是塔的特多，他的众学法有100条。四分律的众学法，我们是读四分律的嘛，诵戒都有知道嘛，比丘尼戒应该也一样，比丘我不知道比丘戒是这样，啊，是众学法是100条，100条里面有24条。24条跟塔有关，不可以塔下埋死尸，不可以捉妇孺啊，不可以什么从塔下过，一大堆非常多了啊，不可以伸脚向塔坐，24条有2条跟佛像有关啊。那么众学法里面最多的是十诵律，有113条，最少的是升起律，有66条啊，最少。那么所有的律，不管是五分律、十诵律、升起律、根有律，乃至啊广律没有过来，引观部的解脱戒经里面都没有一条跟塔有关，都没有，没有一条跟塔有，只有四分律列了24条跟塔有关的，2条跟佛像有关的，啊，佛陀时代根本就没有佛像啊，后来也有啊，那四分律非常重塔。四分律不但重塔，而且重咒，它还有一个咒藏，把所有的咒结集起来变成一个咒藏，有经藏、律藏、论藏，还有一个咒藏，啊，那它是檀无德部的了，所以这个后来也对我们影响很深。那中国的话比较没有像中国台中国佛教比较没有像。比较没有像泰国南传他们对塔那么重视，啊，他们相当重视塔，啊，那这个我们不是比较没有，但是这个塔的文化后来慢慢也变得不太一样了，啊，然后变成后来就是拜舍利，有个舍利咒，然后拜舍利，舍利要增多，要增多就表示你业障消，你比较没业障，舍利要减少不见了，或是你看见的舍利颜色不对，就表示你业障重，开始慢慢这样的观念慢慢出来了。那这个跟佛法说的，这个完全变成是神意感应的这一部分。佛法后来慢慢跟外道一样，走向没有经历论就感应路。弘法最有效，对人家最喜欢听的就是我因为诵了哪一部经，我因为修了什么法门，我有什么感应。不要最简单的啊，就是说也常常有人修的，我本来是癌症末期，后来我念了药师咒，点了药师灯，放了身之后我癌症就好了啊，我本来是什么病什么病啊，医生都看不好，后来我念了大悲咒，梦见观音菩萨给我倒一杯甘露水，我就好了。这个最吸引人。那佛法后来就变成专门讲这个，经律论先放一边，业报理则放一边，缘起法则放一边，感应路最大，有感应才是王道。
佛法开始衰败啊，都是从这里开始衰败。那个讲三世因果的，顶多五十个人，这个人算厉害了。那个看三世因果的，我告诉你，至少有五百个人会来。讲经的不如诵经的，讲三世因果的不如看三世因果的，三藏经律论不如一本感应录，念佛感应录啊，持咒感应录，拜忏感应录、啊、可多了。我告诉你，一本感应录最好用，讲你有什么感应，最摄影人，最摄受人，因为所有的众生都需求感应。佛法就坏在这里，感应通常是不讲道理的，感应通常是不讲道理的，佛法变成不讲道理了，只讲结果，怎么来的不管它，有就好，能够解决我的问题就好，管它什么因，它是什么原因造成的不重要，用什么方法也不重要，现在是我用了这个方法，如不如法不重要，有效最好。佛法失去了它以智慧为主的核心，我们的，我告诉你，大家弘扬佛法绝对不要重在感应上，不要重跟佛菩萨的感应，要重跟佛法的相应，佛法怎么说我怎么体会，这个很重要啊，真的。那慢慢慢慢慢后来佛法走下坡，谁造成的？佛法变得跟外道一样迷信，谁造成的？所以狮子身中，狮子身中虫，谁是那一条虫？我们要好好理解这些道理啊。你但凡你未来还想在佛法中得到利益，你都应该要好好思考这个道理，不要只求感应不讲道理。佛法不讲感应，讲相应，与法相应，就是你内心体会到佛说的法，如是知，如是见，如实知，如实见，见法、知法、入法、得法，与佛同法、同具、同意、同位、同一解脱位，这个才是佛法的道理啊！后来就没有了，后来就变成讲感应。我念了这个经，生意本来不好变好；我念了这个咒，身体本来不好变好，都讲这种事。为什么？不管他为什么，有效就是。那所以我们要了解啊，佛法它不是，佛陀也有讲，阿含经里面也有讲，佛法要衰败不是一朝一夕的，是渐次渐次的，从相似佛法，相似很像但不是，包装是，里面的内容不是，从这个地方开始衰败的，那个就叫做末法。末法不是时代的因素，是人为的因素，不是时间到了末法就开始流行，不是，而是时间越来越久，人开始忘记佛法的核心，开始忘记修行的初心，开始忘记佛法的核心，开始成为末法的。真的，你好好想这些啊，啊，那么我常常觉得，即使是能说善道的、懂得佛法的，他也做的也跟外道一样，一样铃铛拿起来，哦、然后那个红烛一披上去，念珠挂上去，五方帽戴上去，开始超度引魂，然后到最后糖果拿起来撒，硬币拿起来撒，啊，那个纸马纸人开始烧。书文开始念，你看，你再去看那个道教的也一样，婆罗门教也这样，那个是佛教吗？不是，可是我们已经认定
这个是佛教，是佛教的方便，摄受众生的方便。不对，我刚才就讲嘛，一物众生，或一物世间，祸乱众生。佛法就是从这里开始混乱的，强调什么？你不用修啊，你的父母要超度，不是你父母有没有修，他有没有修没关系，他有没有信仰，他甚至不信佛也没关系。你看那些子孙、那些子女来超度的，他们父母信佛吗？不一定，不一定，他一样给他超度。你有没有信佛没关系，你相不相信佛法没关系，你有善业有恶业多少，那个都不是问题，都不是问题。你自己本身有修行没修行，善业多少恶业多少，那个都没问题。你甚至不信佛也没问题，我今天给你写一个牌位给你超度了，你就坐着这条法船到极乐世界去。有这样的事吗？不可能嘛。你还要问他到底有没有，因为我们是一善二业的嘛，你要去到哪里也要他的本愿啊。那你说我们在诵经的时候就让他发这个愿了啊，他过去造多少业，他过去就是有五逆十二也没关系，他造多少善业没关系，反正这么多出家人念经给他，就可以让他送到极乐世界。我告诉你，即使在那里念的出家人都不一定能去，何况他能够让别人去。即使今天在座的底下都是舍利佛、目犍连、阿难，大家是佛陀初度的1250个大弟子来诵经，都不能送这个人去，违反业报法则，不可能啊。可是我们现在已经习惯了，这个就是佛法，这个就是佛法的殊胜，是不是？你好好想哦，这个就是佛法的殊胜，别人做不到的佛法可以。基督教也这么讲啊，天主教也这么讲啊，你信上帝得永生啊，你信阿弥陀佛得往生啊，都讲一样啊。那有什么差别？你告诉我，他也不用修啊，他只要信念就好了，具足信念就好了啊。那你念佛就是行，就讲这样啊。那基督教、天主教也这样啊，回教也这样啊，都是信他们的神啊，拿来比看谁啊，一个神比较力量比较大，就变成这样啊。不对啊，真的啊，啊，你们如果要弘法，千万不要走这一条老路啊，会害死人啊，贻误世间，祸乱众生啊，这不是，这真的不是佛法啊。我们再往底下看啊，所以啊，他讲。啊，他说传出，你看啊，这个他这里说到世尊时代没有的异方便啊，特殊的方便啊。那世尊那么厉害，世尊那么会有方便，世尊度众生的方便最厉害，也没有厉害到这边来有这种方便，没有啊。那么宏伟庄严的佛塔，对理想的佛陀观是有启发作用的。啊，这佛陀观哈、哦，部派比较淳朴，大圣就越来越理想化，理想到大众部的啊，大圣是从大众部发展起来的。那大众部的末流，那么佛陀已经理想到佛陀是无肉身，那么佛陀的大便都是香的啊，所以就变成有这样的概念。那么。他说是有启发作用的，没有错。对于宣扬佛陀的殊胜，所以后来佛陀慢慢变得不是人了。佛陀后来就变成不是人，甚至佛陀不是在人间成佛的，甚至佛陀本来就是佛，是现在来的，反正就很多这种说法了啊。那么有的竟这样说，对于这个翠堵坡就是塔，新供养业或广大果。你供养舍利，你就会有福报。供养舍利会有福报吗？不一定，要看你用什么心。福报是从心，你是恭敬心，然后学习，你因为恭敬心而学习佛法，那么你就从修行中得到果报。你开始慈悲心、布施心，
那当然你就可以得福报。如果没有，你单单供养舍利没有福报，就好像诵经一样，你诵完经，你知道明白的道理，那么知道要修行，如说修行，你就有福报有功德。如果没有，单单诵经没功德，念佛呢，我告诉你也一样。所有的功德都是从心、慈悲心、智慧心、精进心生出来的，柔软心、平等心从这里生出来。功德从心，不从文字，不从声音。不是文字本身有功德，不是声音本身有功德，是你的内在具慈悲、具智慧、具柔软、具平等，这样有功德的。功德从心不从声音啊，所以诵经要明理，静置身心，要这样啊。佛法是讲这个道理的啊。那么，所以你有功德没功德，不是看你诵什么经，功德大跟小不是看那一本经。以前我也不知道啊，大家说的就是这样啊。哪一本经最灵验？哦，《金刚经》啊，就去诵《金刚经》。哪一本经功德最大？哦，《华严经》啊，就去诵《华严经》。不是这样啊，功德的大小不在经的本身文字多少啊，而在你有没有去实践，如说修行，如理思维之后如说修行。诵经只是如是我闻而已，你要先如是我闻听经，讲成正信，然后要如理思维，然后如说修行，然后如实知见。你才有功德啊，要不然哪来的功德？没有啊，啊，那你说这个香蕉里面富含这个钾，你把香蕉回去念三遍，你就会得到钾吗？你说这个苹果里面富含维他命 C， 啊，好，那你回去把苹果念五次，啊，那你就会得到维他命 C 吗？不可能嘛，你要吃嘛，你要买回来把它吃掉嘛。一样啊，那你说诵经就好像，哎，你把这个东西念五遍，那你去看医生，医生跟你讲，啊，你回去啊要怎么做怎么做，你把医生的话，把医生的像放在前面，把医生的话反复念五遍，那有用吗？啊，没有用啊，你要照医生的话，遵医嘱咐嘛。他告诉你什么不能吃，你就真的不能吃；他告诉你什么要吃，你就真的要吃。你要照次第嘛。啊，早上要吃这个，中午要吃这个，啊，吃多少份，啊，你要遵从嘱咐。所以每本经里面都有修行的次第跟方法嘛，你要遵照嘛。那你没有，你天天把这个医生跟你讲的话反复念三遍、念五遍，你的病会好？那不可能嘛，你哪来的功德？没有嘛，啊，所以，但是这样的观念普遍存在我们现在的佛教徒身上。真的，我以前真的也不知道，我也是这样，啊，也没有人告诉我，大家都说你诵经念佛拜忏就有功德啊。我以前在家，我早上诵华严经，晚上诵法华经，平常的时候念金刚经呢，天天呢，而且还双盘呢，听说比较有功德，有时候还要结那个什么印呢，啊，诵经前面还要念那个什么真言呢。念完了之后还要念个补缺真言呢，怕遗漏呢。啊，你看那个我多慎重啊！我告诉你，修行不是这样修的。可是没有人告诉我啊，我也不知道啊。啊，大家都这样做啊，真的不是从这里来的。他也不能讲完全没有，他色心呐，啊，信尽念定也会有啦，但那个信不是完全正信啊，精进是有精进的。正念正定也会成就一点嘛，因为你专注嘛，可是没有慧，没有正心，没有慧。真的，这条路我走过来了，我从十几岁就开始诵，早上诵华严经，没有诵整部的，一开始诵60华严，后来诵80华严，到了佛学院开始诵大般若经，觉得那个有大智慧，还是这种观念啊，每天拜88佛，觉得自己业障重，每天哦。真的不是佛法，不是这样修的。那么一开始这样，因为你不知道嘛，佛陀不是这样教的啦，真的。你都要如实知，
当然他你一定要诵经，要明白经的道理，这一部经到底在告诉你什么，他告诉你怎么修，他里面一定有讲这个修行的原理跟方法，修行的宗旨跟理论，修行的方法跟次第，还有修行的殊胜跟功德。你这样修了之后你会得到什么，你现在是什么状态，他会告诉你这一些，你要读出来啊。那有一些是方便色受外道的，你要知道啊。啊，那如果没有啊，你就觉得我念完了我就功德修成了，我就等待佛菩萨的加持，我就在那边等待佛菩萨的感应，就这样，你只能等待什么时候会有，有什么功德，有多少功德，功德放在哪里你都不知道，你完全只是凭什么，凭想象。这个不是佛法，佛法都是如实知，就好像喝水解不解渴当下就知，不要等到死了才知道，没有，这个水能不能解渴当下喝当下知道啊，佛法也是这样子的哦，它是如实知的，如实见的哦，啊，现前可知的哦，啊，所以有现法乐住啊，啊，那我们再往底下看，那么所以他说，你单单供养这个佛塔就可以什么得解脱成佛道，啊，这个可多了，这个在佛教可多了，念这个咒，念这个经啊，甚至只是拜这个佛像，只是供个水，只是烟供红供都可以解脱。啊，笑死人，哪有这种佛法，啊，还有一个解脱咒，还有一个灭定业咒，啊，我告诉你佛法真的没有这种东西，啊，那么你看单单供养佛塔就可以得解脱，那释迦佛他是怎么解脱的，他是供养迦叶佛塔吗，还是供养燃灯佛的佛塔，没有啊，没有，你但凡看这个是不是佛法，你就看佛陀是怎么修行的就知道了，啊，舍利塔的庄严供养也就传出舍利的神奇感应，啊，那么南传的也有，你看那中国特多，那么三国时代那个孙权康生辉，三国时代三国前 汉朝就有了，就有佛法了，汉明帝就梦见佛了嘛，金人嘛，好，那么康生辉来的时候那么 到吴国孙权那个地方，那么他要去弘扬佛法，那么孙权召见，啊，他就讲佛是怎么殊胜怎么殊胜，那么佛不在了吗，但是他的舍利，啊，很殊胜，那么这个他就拜舍利，孙权说好，那你如果能够 他用一个空瓶啊，铜瓶啊，然后拜舍利，那舍利你知道他是感应的东西，他真的你拜他真的会凭空生出哦，他真的会，那你说这是什么道理啊，那这个其实我们知道鬼神天神都会感应，啊，其实是会的，那这个像西藏这种也很多，诵经大家诵经天空就掉舍利，龙书净土文那个王龙书盖刻龙书净土文的时候，那个舍利就从那个木板，以前的木板都是刻板的嘛，啊，就从那个木板掉出舍利出来，这个太多了太多了啊！我以前在新竹有一对夫妻，专门在拜舍利，他们家各式各样的舍利都有，有耶稣陀罗的，有燃灯佛的，有迦叶佛的，有阿难的，什么样都有。我那个时候很好奇，他到底怎么知道这个就是耶稣陀罗的，这个是大爱道的，这个是阿难的，谁告诉他的？他什么样佛弟子？你但凡叫得出名字的，他都有舍利啊。还有迦叶佛的舍利啊，他是从你来得到的。但是他真的很厉害哦，他那个满屋子的舍利，而且他真的你可以看到他那个舍利 爆破，就是忽然之间很多，然后就从那个瓶里面爆破出来，真的他真的那个舍利特多，啊，那但是这个能代表什么，他就是感应，那么天神感应的，啊，你要知道佛陀入灭的时候是谁在拿舍利，在家人，出家人不拿舍利，在家人八王争舍利啊，为了舍利打仗 啊你看，所以阿难要入涅槃的时候怕两国打仗上升到虚空啊，
自三昧真火化掉，把舍利分散在两个河的两岸，让他们不打仗啊！你看，啊，那基本上已经舍利已经被扭曲化了，所以现在变成出家人死了要不烧出一两颗舍利来，就没什么面子，好离谱啊！有一些法师怕烧不出舍利，死之前还要先吞下生的舍利。真的，真的就是这个是事实哦，因为怕烧不出舍利，没面子嘛，所以死之前要先把那个舍利拿来吞几颗，有意义吗？没意义。生前怎么修不管，死后有没有舍利才是王道，怎么会有这种思想呢？我以前在福岩，刚好玉顺导师往生嘛，那我是那个对外的，很多记者来问嘛，那么这个到底生？这个印顺导师有没有烧出舍利？我说这个不是佛法的，这个不是佛法的主要，有没有舍利不重要。啊，印顺导师留下那么多著作了，啊，那个比有没有舍利还重要。啊，他的佛法法身才是比较重要的啦。啊，那么很多人其实已经佛法已经什么扭曲了，可是大家都这样啊，大家都这样啊，就很麻烦啊。那么所以。你看那个孙权也一样啊，啊，那么为了要让这一些人了解佛法的殊胜，从感应下手，拜舍利啊，拜啊，孙权给他七天啊，康僧会领着一群出家人，从印度来的出家人啊，拜舍利啊，拜了七天，如果没有，我就要哪里问罪，七天拜不出来，那他说这个再宽限七天，又拜七天，也拜不出来。最后七天再拜不出来，你们都要问斩，啊，他们拼了命，啊，身心交付龙天 啊不管了，啊，死就死了，啊，就拜拜，拜到最后一天，最后一天凌晨舍利蹦出来了，啊，孙权开始相信，听说舍利打不碎，拿那个大拳来打，开始信佛。那很多人是因为感应信佛的。啊，生病的时候梦见地藏菩萨，啊，这个父母往生的时候看见观音菩萨，从这里开始的。但是你从这里开始增加信心，你不要就是只是知道只有这里，是不是这样子的？那是大部分从感应入门的，哦，就一生都在求感应，糟糕。从感应入门的一生就在求感应，很多人学佛都是因为家里有人往生，然后他在佛法中得到安慰，佛事中得到安慰嘛，或是有一些感应，他开始学佛。可是他如果认为这个就是佛法，那糟糕了，他不能真正在佛法中得到利益。改天他佛法没感应了，在基督教中得感应，他就转到基督教去了；在回教中得感应，他就转到回教中去了。啊，我看那个不是那个电视里面有一个就是有感应的，有灵感体质的那个什么叫苏菲亚什么，他不是讲吗？送可燃金比较有感应，你看那个鬼会怕可燃金，那什么道理啊？啊，这是我看到他说的，你看这个就是感应哦，感应哦就很难讲啊。但是你不要，我告诉你，你但凡鬼神感应都是层次比较低的。天神感应是层次比较高的，但是这一些都不算。佛菩萨的感应绝对不会是这一种天神感应、鬼神感应的，而是让你跟佛法相应，这个才是跟让你体会真理，让你身心清净，这个才是真正佛菩萨的感应，而不是你见到佛、见到花、见到光、见到什么，那些都不是。我明白告诉你，那些都不是。这个是很重要的啊！你的修行不要，你不要在外道里面绕啊！这个是外道的漩涡啊，世俗的暗坑啊！你跳进去里面，你出不来啊！你就在那边一直转，一直转啊！不是，佛法不重在你见到什么，而在如果有叫做见法，就是见法而已。法是什么？法就是无我。就是你一定要离去对这个世间，第一个要离去的就是对世间的邪见，
世间的邪见，然后对世间的贪爱，就这两个嘛，我见我爱嘛，无名所缚，爱结所系啊，所以才在长夜轮回啊，不知苦之本际啊，无名不断，爱结不尽，不尽苦边啊，不就讲这个东西吗？所以这个就是缘起啊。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啊，所以他说，你看啊，其实南传也有都迷信的，就南传迷信的比较没那么多啊，但是藏传的迷信最多了啊。那么你看三界律毗婆沙，他说舍利即从象顶上升虚空，高七多罗树，现种种神变，五色玄黄。这个是中国式的说法啊。那么三界律毗婆沙也是我们这边翻译的了啊，那只是它是同叠律里面的啊，解释同叠律的叫毗婆沙嘛，论嘛啊。那么或时出水，或时出火，或复俱出，取舍利安置打通大地六尘震动啊，反正就开始卡通化了啊，基本上是这样啊。那这种只有在卡通里面才见得到，但是佛法确实有那种殊胜意象，确实也有，但佛陀本身都有神通啊啊。那么但是不强调这个，因为会祸乱众生，所以佛陀会规范有神通的人不可以随便显现神通。你看那个宾陀卢婆罗多，他也没坏意啊，他显现神通是因为那个素提长者，他不晓得到底是谁是有修行的，哪一个僧团才是真正有修行的，他不知道啊，他总是要验证啊。世间人验证有没有修行，就是看比武嘛，看谁的法力高强嘛，就比这个啊。所以他就把一个钵放在树上啊，谁要那种神通拿到那个钵，我就信谁。那个就当大副长者啊。那个宾陀卢婆罗多，佛教是真正有得解脱的啊。那么如果他不取那个钵，被他外道取去了，那么人家就会讲外道佛法佛陀瞿昙沙门不如外道沙门。所以他是为了维护佛教嘛，所以他就用神通，那只手伸得很长很长很长啊，把那个钵取下来。佛陀知道了，呵责他，呵责他，他也没有恶心啊。你为了这样啊，那个素提长者后来信佛，可是你看他信佛的观念从这里开始，有没有修行是看有没有神通，这个观念是错的。有没有修行不是看你有没有神通，而是看你的烦恼有没有越来越少，看你的智慧有没有越来越高，看你的慈悲有没有增长，不是看你有没有神力有没有神通，那个没有用，那个天人也有啊，梵天也有啊，毗湿奴也有啊，那个真的是没有用，那个不能出生死，甚至还会造恶业。那个五通仙人不是有能力吗？他后来因为生气杀死了很多人啊，一样啊。那要不要造业？要不要堕地狱？要啊。那个苦行外道不是有天眼通有宿命通吗？他看见牛吃草，他学牛吃草要升天，死了做牛啊。他不是有神通吗？他也有神通啊，没有智慧啊。有神通没智慧，即使持戒依然会堕三恶道，很明显的例子啊，你说有什么用？所以你为了，你只是为了摄受这个大富长者，你随便行，让人家会误会，后来大家就会讲啊，你看有没有修行，比一下就知道了吗？比什么？比神通啊。这个是佛法吗？当然不是，当然不是啊。可是你这样的变成大家会误会啊，就变成好像在比武一样啊，啊，就为了证明佛教是天下第一，我的神力比你强，不是，佛法不比这个，佛法不比这个，啊，可是你这样的大家就误会啊，所以佛陀才说你这样，基本上我们就说会让众生对佛法失去了他原有的这个认知嘛。大家会认为哦，那有没有佛法？要看神通吗？你看佛弟子也这样啊，不对。所以佛陀说：“你不要入涅槃，你留下来给世间人做福田。”
宾陀路婆罗多啊，2000多年了还没走啊，只有剩他一个啊。那么所以来看，他说舍利塔的供养跟神祇是佛教界一致的，大部分的部派都有啊，但是比较重的就是四分律檀木德部了啊。对于大乘佛法的传出是有重大意义啊，就是特别在舍利塔这一部分，这个部派就有了。那部派，但是后来越重，因为理想化嘛。大乘佛教的一个比较大的差别就是佛陀理想化，佛法人间化。那么部派佛教是佛陀人间化，佛法哲学化，深奥化，这不一样。就是他的佛法越讲越深奥，讲到大家都不知道，名相越来越繁复，道理越来越深奥啊，那么变成很不容易理解佛法，名词越来越深奥了，内容越来越深奥了啊。但是他佛陀是人间的，佛陀是很人间的，那大乘佛法不是，佛陀不是人间的，是天上的理想化的佛陀，但是佛法是人间化，用你听得懂的语言啊，用简单的啊，跟世俗一样的叫你怎么修行啊，礼拜啊，一直礼敬诸佛，称赞如来，广修供养，这些很简单的东西开始入门，那大家都听得懂，大家也都做得到啊。那不怕佛教的就不是啊，名相很繁复，道理很深奥啊，你没有读个几年书还真看不懂。你看看，你看那个普门品跟那个跟看那个俱舍论，你看就知道了。那普门品一般的人稍微读过书，不读过书我念给他听他也知道。你那个俱舍论，你即使读书的你还不知道他到底讲什么，你还并且研究过，有几年的研究经验你才知道他在讲什么。那你知道讲什么还不一定知道怎么修。你说五重唯识观，你研究为是谁在修五重唯识观？没有啊。你说华严经的法界黄严观啊，你谁在修这个观啊？到最后还不都是理论是这样，到最后都是念佛往生，比较简单，都变成这样了。理论变成不是拿来修行的，理论只是理论，不是修行的道路。这个跟佛法讲的不一样哦。佛法就是这个理论，就是修行的次第跟道路，理论宗旨。他告诉你，你为什么要这样修，你要怎么样修，第一步是怎么样，第一步又是怎么样，为什么？后来佛法佛学变成佛学的理论，不是修行用的，不是修行用的。佛陀绝对不会这样做，佛陀告诉你的都是你可以直接修的，你就这样修的，不是让你知道，做是另外做，知是这样知，不是这样的，知道就是要让你做到的，完全要相应的。你后来证到的东西就是你之前所知道的东西，它是这样子的。那我们后来就慢慢部派，因为经过研究，学术化、玄学化、深奥化、哲学化，开始变成是知识分子才能懂的东西，一般人是不能懂的。那慢慢慢慢把佛法怎么样带得越来越高，一般人企及不到，所以大家就我读了这些，我也不知道不能解决我现前的问题啊，那怎么办？转到婆罗门教去啊，现前容易有用啊，真的啊。那就好像简单讲一个例子，就好像啊，即使你是佛教徒啊，那么你的小孩子去有惊到，你嘛是会去宫里面去受惊啦，真正为什么？啊，有用啊！啊，佛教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啊！啊，道理讲了那么多啊，四谛缘起，中道无我，没办法解决我的问题啊！所以这一些学习是另外学习，可是我现在要解决问题，我必须要去找外道。我要解决我的问题，我必须去找外道。佛教解决不了我的问题，所以那个梁漱溟啊，那个时候内战嘛，他才会讲佛教讲得很好，道理讲得很广啊，三界六道，但是国家有难，佛法起不了作用，没有用啊。所以导师才会说怎么会这样，
他才去研究佛法的嘛，他才提出此时此地此人嘛，佛我要回归，回归到此时此地此人，讲到十方清净净土，讲到未来度众生无量无边怎么样，讲到这个都很殊胜，但实际上我现在的问题就解决不了，我现在的苦恼就解决不了，那有什么用？殊胜数很殊胜，殊胜不到我这里来啊，对不对？那没有用啊，不是啊，那个是你把佛法慢慢变成学术化，才变成这样子的。原来的佛法就是现实的，太虚大师讲，人是真现实，是实际上此时此地此人的，就是你现在，你现在修的就是你现在受用的，你未来也可以受用的，那其实是这样子的。但是后来佛法变成研究是一回事，修行是一回事，那么度众生又是另外一套，有好几套了，啊，有好几套，真的啊。那么一般法会超度的是一套啊，那么佛法理论的是一套啊，那你自己修行的又是一套啊，就好几套。其实不是的，佛法原来是彻底彻尾，你这样知道就这样修，这样修就这样证。舍利佛讲的嘛，佛说一法，他就知一法，修一法，证一法，断一法。如此的亲切，如此的真实，如此的有效。那么我们后来不知道，我们知的法不能不是修的法，修的法不是证的法啊，糟糕了，后来变成这样了啊。那么，所以我们再往底下看啊，所以他这里讲啊，那么他说啊，舍利塔的供养与神奇啊，就讲这个。那么是佛教界一致。好，再看世尊的法身，这个就是结集经典的部分了。那么世尊所说的法，所制的律，就是法跟律，律是包含在法里面的，法是佛陀成佛之后最初就讲的，律是十二年后才一一制定的。那么当然一开始有略教戒，但是所谓的律，一条一条的制定的律，是十二年后一四分律了啊。那么这十二年后一条一条的制定，制定到现在啊，如果依这个四分律比丘戒来讲，比丘尼348条嘛，比丘戒有250条啊。那么最多的应该是十诵律，十诵律有263条，比丘尼有354条。最少的是升起律啊，升起律比丘戒只有218条，比丘尼戒只有290条，所以升起律是大众部的，它的律戒条都比较少啊，都比较少。那所以啊，我们来看啊，他这里讲，他说一向是传授，实行于出家的僧伽之中啊，就我们就叫律仪戒了。也部分传送在民间，啊，那么这个律里面，啊，那么主要啊有在家跟出家的不同的律，啊，就是五戒、八戒，啊，那么比丘尼戒、沙弥尼戒、四叉摩那尼戒，啊，大概有这些，啊，叫做七众，啊，七众都有戒，啊，七众都有戒。那么最早的律，优波里结集的律是80诵律，80诵，那据说诵了80回，那现在80诵律已经没有了，啊，留下来的，比如说我们就十诵律、四分律、五分律，啊，我们知道的留下来广律有五部律嘛，四分、五分、十诵、升起、根有，啊，就这五部。南传的有一个叫做同蝶律，藏传的就是根有律。跟我们意见翻过来的根有律是一样的，只差一条而已，啊，那有一部引光部的加设一部的，啊，那么解脱戒经只有戒经，只有那个戒条，没有那个广律，啊，那么所以加上南传的加上解脱戒经总共有七部嘛，啊，那么同蝶律，啊，就是这个同蝶部的，啊，引光部的是解脱戒戒经啊，其他的就是四分律、五分律这一些。好，那这个是律，
那么都是 有传送，那么圣在世尊入灭，为了免于法律的遗忘，因为以前不是用抄的，不是用写的，都是用背诵的。那这个背诵的其实是从婆罗门教以来的习惯，都是背诵，因为他们本来不写在纸上，不刻在什么东西上，就是怕这些法不小心落到谁身上，落到那个首陀罗的身上，他们要掌握这种，因为这个很殊胜嘛，是秘法嘛，不可以随便外传嘛，那么所以他们一定要可靠的人他才讲给你听，那特别是奥义书也是这样。那佛法基本上因为这个是印度人的习惯，后来也沿承了这个习惯，就变成传授传授，其实是这样。道有文字已经是第三次结集之后了，所以这里讲那么他说免于法律的遗忘，各地区佛教的各行其实大家的不一样，所以要统一像秦始皇统一文字，统一度量衡不是你说你的，我说我的，要统一。所以举行结集，结集就是合诵。那么现在其实，而且这个结集传说出来的也不太一样到底有多少人结集？一般是500个人。那么地点，王舍城的七叶窟，这个是没有变的。但是有多少人参加结集？结集的过程是怎么样？各个部派其实传说的不太一样。那一般就是王舍城的结集是500结集不过也有传说是1000人的，像大智尊说的就是1000人那么玄奘的传说也是1000人，大唐西域记里面的也是1000人那一般来说就是比较多的时候是500个人。那到底谁参加结集？其实流传下来的资料也不太一样。那么确定的三个人就是大迦叶、阿难、优波离，这个是确定的那其他到底是谁参加的，这个就有些讲的不太一样那所以这个结集，那结集的时间多长有的时候7个月，有的时候3个月就是大概一般来讲有些时候是3个月那么这次结集由大迦叶发起，在摩羯陀的首都王舍城的七叶窟集合一部分的阿罗汉所以导师底下说传说500个人那也有说5000个人，不是，也有说1000个人大唐西域记跟大智尊都说有1000个人。那么到底是先结集法还是先结集律，又讲的不太一样，有的说先结集律，有的说先结集法这个传说有不同的不一样的，那我们大概知道就好那共同结集，那么以免遗失而误那因为很多阿罗汉都入涅槃了嘛，很多阿罗汉都入涅槃了，所以只有部分的阿罗汉，那甚至没有入涅槃的有些也没不一定来没有来。那后来凑合了就是结集了500个人，是不是真的就是500，是不是一个确实的数字我们也不知道。那因为印度人习惯用500来代表多数，500代表很多，800代表非常多84000就是非常非常多通常都是这样那么所以500也有可能，也有可能确实是500个人，也有可能只是代表数字那所以通常你看到500，它有时候只是一个非常多人的概念通常都是这样，经典里面的500人通常都是这样的。好，那么他这里那么他说这个是合情合理，出家众应负的责任，还好有大迦叶，真的没有大迦叶我们现在都不知道什么是佛法那大迦叶发起这个结集，而且大迦叶平常是不住在僧团的也很少跟比丘尼有所接触，他也不太愿意为众生说法的，标准的什么标准的辟支佛性格可是在佛教最重要的时刻，大迦叶挺身站出来佛陀在世的时候，
佛法依赖，除了佛之外依赖两个，一个是舍利佛，一个是目犍连。可是舍利佛、目犍连比佛还早入涅槃，佛灭后主要依赖两个人，阿难跟大迦叶。啊，那么所以大迦叶其实在佛法的传承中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所以才会讲啊，禅宗的说法就是这个释迦佛传给大迦叶，大迦叶传给阿难，就这样传。啊，传到六祖、啊、那么基本上大迦叶结集经典对佛教的贡献非常大。我们第一个啊，当然就是顶礼释迦佛，然后顶礼舍利佛、目犍连，顶礼大迦叶跟阿难。没有大迦叶，我们真的现在就在无明黑暗中，不晓得佛法。因为你没有大迦叶结集，佛法不可能传到现在这样，还有这个阿含经，还有这么清楚的很多，虽然后来也很多奇奇怪怪的，但是至少保留了大部分的东西，我们让我们可以清楚到底佛陀当时是讲了些什么，佛陀到底是怎么修行的，佛弟子到底都是怎么修行的，这个其实很重要，我们才可以明白哦，原来佛法在讲什么啊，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都要顶礼大迦叶啊。那么所以这个讲到啊，说出家众应负的责任，其实所以我们说出家众最重要的责任，除了自己修行之外，最主要的就是住持正法。住持正法先要让你的内心中有正法，你的都不是正法，但凡你有正法，你在哪里正法就在哪里。第一个就是住持正法，住持正法的根本就是你有正法，你有正知正见。第二个就是弘法利生，要把这个正法，要转法轮，把这个正法转出去，让大家都有正法，不思维你是佛弟子啊，这个是出家众的一个很重要的。好，因为时间到，我们就先讲到这里。讲到这个是出家众应负的责任了。好，大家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